第11課他比我大3歲。看這裡,他就跟比我年 تھا۔ 記的3歲都念記的。就跟就跟唱12在歌聽卡拉 OK 看嘛嘛,表演的時間裡本哦。往放做天 和你一起唱歌的人是谁？王传一。美你嘎。嗯，和你、美女一起唱歌的人，阿猪猪的亲属呢？第二个是谁？不读嘞，一个朋友，邓眼睛第要晓的。什么朋友？不露邓眼睛嘞，是不是男朋友？吉扎啦。 不是不是，没好把握，没好把握。我同学介绍的，我也等眼睛刚没是别的吃的。<noise> <差点 ills> 昨天第一次见，昨天嘛你干嘛，第一次毛茸而见见你不拉吃的。这个人我好好的，你呢？唱歌是然的轻松嘞，能是然要家里。 第二，在宿舍扫码就是干哩。左边这个看报纸的女孩子是你姐姐的吗？左边对不对？干？这个就这样，看报纸的女孩子，昨天啥几几年？没有的没那个，是你姐姐吗？你妈妈批的啦，是好吧嘞？ 右边写字的那个人是我哥哥。右边你要不讲写字的上衣里的那个人不掉讲，是我哥哥。真老爷啊，狗屁的，你哥哥多大？没有，啊，狗讲啊，大不了是米嘞，二十五岁。那上阿嘿，是米？他比我大三岁。 这个热闹哈，他们记得。小龙的家里呢，女，什么？门格尔，孩子 yeah, <denly>，家里右边，呀吧？比什么？特什么？这边忘了。在商店，晒嘛？标嘞什么？今天的西瓜怎么卖？今天也便宜点嘎？不如要哪里？三块五一斤。 鸡肉锅冻结款，比昨天便宜，没那种感觉，谁的大嘞？是好吧嘞？苹果也比昨天便宜一些，兄弟哥嘞，没那种感觉，过吗？奶奶不是的大嘞？你来点儿吧，没拉皮有包了，便宜是啦，是不我别啦呢，便宜。 在学校教马表人是咖喱，前边西不咖喱？说话的斯咖表里的那个人，不掉嘎，就是晓得我的汉语老师是诺人？这有啥事呀？晓得你可能不认识他。 没读过没正常哦，是好的，新来的汉语老师吗？他在哪嘞？这有啥事呀是好的，去年来的，他那种个嘛哪啦？他姓王，对外没有个完全的，二十八岁，他是身体健康，他比我们老师小两岁。 杜卡，我如是亚特，他在那宁那里。斯格隆特格里呢？说话，杜拉斯卡比勒，可能现在呢，去年比格雷尼卡，曼尼卡，新杜拉悠悠南面。那声音，第一看那段，lesson 里到那呢？第十一课，他比我大三岁。Lesson eleven。 He is three years older than me. 课文一，在歌厅。Text one, in a karaoke bar. 王芳，昨天和你一起唱歌的人是谁？一个朋友。什么朋友？是不是男朋友？不是，不是，我同学介绍的，昨天第一次见。 New words 唱歌男在宿舍 Text two In the dorm 左边这个看报纸的女孩子是你姐姐吗?是右边写字的那个人是我哥哥你哥哥多大?二十五岁 她比我大三岁。New words，女，孩子，右边，比。课文三，在商店。Text three，at a store。今天的西瓜怎么卖？三块五一斤。比昨天便宜。 是，苹果也比昨天便宜一些，您来点儿吧。New word，便宜。课文四，在学校。Text four，in the school。前边说话的那个人就是我的汉语老师，你可能不认识他。 是新来的汉语老师吗？是去年来的，他姓王，二十八岁，他比我们老师小两岁。New words，说话，可能，去年，姓。